先来关心的是南台湾这热天有影是热甲走无路。前几天来统计讲，这台南市是这30冬来上热的所在。规年冬天有186天的时间，温度是伫30度以上。民众伫咧户外徛咧，就一直咧拼寒，一定要注意水爱啉好够，才袂变做视力伤害。 青翠的菜因为路边架规个引起，都已经冻伤无法度采收。南投仁爱乡华光部落2日下晡落雷公雨甲边角，若是高丽菜甲菠萝啊等等都要采收的作物是规个密密茂茂，都连酸啊嘛酸长甲真食力。初步估计受损的比率有甲8成。目前我们损失估计在上亿元以上哦，在150公顷。那因为都是高经济价值的作物。 气象署提醒，出来1礼拜各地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，早起会真沤翕，过头热对流真旺，有可能会出现大雨、雷击，甚至是路边角变化真大的天气。今日日7早起，各地是热协协，气象署已经发布高温资讯的提醒，其中台南甲高屏拢是红色的灯号，可能有38度极端的高温，其他各地嘛拢有机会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。 全台大概除了新竹市以及一些离岛区域没有到达36度以上，基本上都是在黄灯或橙灯。所谓的黄灯是单日会来到36度以上，橙灯的话是连续3天有出现36度，或是单日可能会出现38度的高温。外头看过去1礼拜情形，屏东山猪门6月21温度都有到37.7度，出来台北市嘛，伫咧22测到38.5度，云林岛南。 屏东中治乡嘛拢超过38度的高温，高雄灯塔嘛伫咧2日出现39.8度的高温。气象署提醒民众都要注意连续高温带来的伤害，水都要加啉寡，嘛要注意风泡。记者综合报道。